这个我把桌子上的菜拿保鲜膜包住，你方便面溜去，就要把桌子给擦擦。耶，媳妇儿，这跟俺家以前的大脚的不一样啊，这是你新买的哦。我以前用的那个不方便，你看这多方便，这一套都中啊，一个一个的。确实这个方便。这方便了。它这个保鲜膜都是一个一个的啊，而且它这你看食品皮衣级的，它可以直接接触咱的食物，而且你像用微波炉啊、冷冻啊都是可以的啊。你看它这个都是符合国家以下标准，这使用起来干净又卫生啊，还放心。你看你就拿出来一个，就像咱夏天了哈，水果啊、生菜啊，你就给它一包，这一套放冰箱留，以免它串味儿。这保鲜膜大盆小盆都能用。这是小盆，还有一个大盆。像咱以前呢，需要撕开拉装的呢哈，你看用这个多好，一个一个的哈，方便。这个保鲜膜现在有活动啊，9块9到手520个哈，这类很划算，这一包都能用很久哈。想要的姐妹们赶紧囤起来吧，链接就给大家放在下方了。